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只是征服欧洲的第一步。如果波兰、波罗的海三国继续援助乌克兰，他们有可能被俄罗斯和白俄吞并。这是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主动爆料的。火力军怀疑这是某人让卢卡申科帮他把心里话说出来，要不然卢卡申科不会那么狂。但不管以上这段话是俄罗斯的最终目的，还是卢卡申科自己的想法，就当前的国际形势来看，欧洲必须加强军备。接下来就是一个两难选择，是放手一搏，发展欧洲自己的军工业，还是一切照旧，继续依赖美国？那么欧洲会选择哪个？如果选择再武装，欧洲能否成功？难度又有多大？作为一个影响力比较小的国家，卢卡申科的狂言也有可能仅仅是自己的看法。毕竟美欧不会特意关注白俄罗斯做了什么，又有什么目的。卢卡申科想说什么就说什么。欧洲国家可以选择相视一笑，就当白俄罗斯放了个屁，然后继续各玩各的。只可惜国际形势不允许欧洲这样做。克里米亚危机、乌俄战争已经证明了俄罗斯的野心。老挝、朝鲜的参战说明战场正在逐渐扩大，说不定哪一天就会扩散至欧洲。中东地区，以色列与伊朗的冲突虽然已经告一段落，但伊朗的核问题并没有得到根本性的解决。毕竟技术还在，只要有时间就能继续开发核武器建造计划，更别说还有俄罗斯在一旁挑事。普京直接宣称准备向伊朗提供浓缩铀，生怕中东打得不够猛。亚洲地区，巴基斯坦跟印度因为水源打了起来，情况与以伊冲突差不多，停战了，但问题没有解决。朝鲜与韩国也一直针锋相对，朝鲜还下水了2艘5000吨级驱逐舰，说他没一点想法，火力军第一个不相信。可以说现在的地球就是一个炸药桶，随时都会爆发大战。对于欧洲来说，国际形势不稳定，旁边还有一个俄罗斯虎视眈眈，加上美国一直宣称要削减欧洲的军事部署，为了保证自己的安全，必须加强军备，这也是欧洲目前正在做的事。在特朗普刚就任那段时间，欧洲就商量了一个再武装计划。在之前的北约峰会上，欧洲盟国也同意将军费提升至 GDP 的 5%。 有了钱之后，那就是提升战力了。在这方面，欧洲有2个选择，发展本土军工或者依赖美国。那么欧洲会选择哪个？如果欧洲选择一切照旧，继续依赖美国，问题很好解决，花钱买美制装备就行了，也可以理解为交保护费。特朗普想要从欧洲撤军的原因很简单，欧洲很多国家把北约当成护身符，一直薅美国的羊毛。早在2014年，北约就设定了一个目标，将国防开支提升至 GDP 的 2%， 但根本没几个国家正常执行。在乌俄战争爆发之前，30个成员国中只有10个国家达到了这个目标，其中还包括美国。最低的是卢森堡，国防预算仅占 GDP 的 0.57%， 其次就是西班牙，仅占 1.02%。 一定程度上来说，这些国防开支不达标的国家完全都是由美国负责的。所以美国想留给自己省点钱，并把重点放在印太地区，顺带逼迫这些欧洲国家提升军费。结果大家都知道了，欧洲盟国同意了 5% 的目标，这些欧洲国家的军费增加就要买了。什么 F-35、爱国者、海马斯、MEAR 都在欧洲的军购订单里。欧洲 65% 的武器采购来自美国军工企业。特朗普不仅能省钱，还能赚钱，一举两得。不过之前我们也聊过，欧洲打算自己搞个小团体，发展自己的军工业，把美国排除在外。等于说欧洲增加的国防开支直接内部消化了，美国肯定不同意。欧洲单飞，自己的武器就失去了一个大市场。于是特朗普表示，这样做会削弱北约技术协同性。美国国务院则警告称，将导致跨大西洋情报共享机制断裂。总结来说，就是一句话，强烈谴责。如果欧洲选择继续依赖美国，那这个小团体就不用考虑了，直接跑到美国谈合同，要求美国不从欧洲撤军，并加强欧洲的战力部署。几千亿砸下去，特朗普肯定不会拒绝，毕竟钱不是省下来的，而是赚出来的。如果欧洲坚持防务自主，这个小团体就要赶紧拉起来。事实上，在3月份的时候，欧洲的确是这样做的。当时欧盟特别峰会通过了一个重新武装欧洲计划，调动8000亿欧元，打造一个安全而有韧性的欧洲。欧洲各国也都在扩充军备。法国那边呼吁欧洲国家将国防开支提升至占 GDP 的 3% 以上。德国则以增加基础设施之名，设立5000亿欧元的特别基金，为继续增加国防开支铺路。英国则是重申，到2027年将国防开支从当前 GDP 的 2.3% 提升至 2.5%。
波兰还是老样子，哐哐砸钱，追求现代化的武器，并建议将军队规模扩大至少1倍，作为抗俄最前线。北欧4国芬兰、丹麦、挪威和瑞典签署弹药认证技术协议，从而方便共同采购弹药，提升弹药供应效率。在4月份的时候，欧盟还在华沙举行非正式峰会，讨论了欧洲防务白皮书，核心就是重新武装欧洲计划。大致意思就是欧洲国家通过融资建立一个联合中心，不仅负责采购装备，还要负责训练、武装等等，以确保欧洲安全。在这个时期，欧洲表现得很积极，就差把防务自主这4个字写在脸上了。这也没办法，特朗普坚持美国优先，而自北约成立以来，欧洲的安全就很依赖美国。现在大哥要撤了，自己的战力还没有提升，只能尽快推进防务自主。另一边，法德等国家也在趁机推进欧洲战略自主，认为欧洲国家必须加强自身防务能力。在法国核武瞄准莫斯科那期视频里，我们也聊过这事，这也是法国一直推进的事情。同时，欧洲民众也支持增加国防支出。乌俄战争加上美国提出撤军，紧张感直接拉满。在3月份的时候，有媒体做过民调，在英国那边有 44% 的受访者认为应该增加国防支出，在法国 68% 的受访者愿意，甚至还有 66% 的受访者赞成通过赤字来为其融资。不过就结果来看，这事儿基本已经凉了。欧洲那边的媒体很少报道再武装，美国也不再提及撤离欧洲。可以说，欧洲国家利用 5% 的标准，成功将美国留在了欧洲。当然，这并不意味着欧洲选择继续依赖美国，而放弃防务自主。就火力军而言，只有小孩子才做选择题，成年人当然是我全都要。从欧洲与美国的态度来看，之后的确会这样发展。7月6日，美国《纽约时报》报道了一篇文章，名字就叫做《欧洲的两难困境》。是发展本土军工业，还是继续依赖美国？报道称，在未来10年内，欧洲盟国会将军事投资增加近1倍，以促进本土防卫工业的发展。这可不是简单的几千亿美元。根据《纽约时报》的报道，这笔资金的金额可能高达14万亿欧元。说实在的，这个数字有点恐怖。火力军也不知道《纽约时报》是从哪儿得出这个结论的。即使从现在开始，欧洲盟国将国防开支提升至 GDP 的 5%， 也达不到14万亿欧元。在2024年，北约成员国的军费达到了 1.51 万亿美元，占全球军费开支的 55%。 看上去很多，但减去美国的9970亿美元之后，就没剩多少了。欧洲北约成员国的军费开支大约为4540亿美元，翻一倍也就9000亿美元，已经快赶上美国了。但增加的军费也就 4.5 万亿美元，即使翻2倍，军费也达不到14万亿欧元。当然，不管具体数字多少，增加国防开支与军事投资已经是板上钉钉了。起步1万亿美元，这个金额已经不少了。2024年的全球军费也就 2.7 万亿美元。有钱之后就要开始花了，但到底怎么花，欧洲内部并不统一。智库欧洲改革中心表示，现在基本上存在2种观点。法国官员和欧盟机构支持限制资金使用，优先发展欧洲国防工业，不想过度依赖美国盟友。不过北欧和波罗的海以及波兰则支持另一种观点，认为欧洲需要立即提升军力，以协助乌克兰，并采取更加开放的采购策略。翻译一下，就是别搞那么多骚操作，俄罗斯都冲到脸上了，还发展本土军工业，购买军事装备，快速提升军力才是王道。作为买装备最多、最舍得花钱的国家，波兰则是觉得大家都别吵了，这2个可以同步进行。按照波兰外交部长拉多斯瓦夫西科尔斯基的说法，从各国预算来看，可能除法国外，大多数的欧洲国家将继续从美国购买大量武器。就现实情况来看，两者同时进行是欧洲最好的选择，因为大幅度增加国防开支，欧洲有能力在购买美国装备的同时发展本土军工企业。原因也很简单，如果欧洲选择发展本土军工业，那就需要大量的时间，也面临一定的困境。比如那些高级的武器装备没办法在短时间内完成部署，如果美国选择撤离欧洲，欧洲国家将无法快速弥补这个缺口。所以欧洲再武装一定是长期计划，只是在乌俄战场的当下，欧洲没有那么长的时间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购买美制武器就成了唯一的选择，不仅能稳住特朗普，不让其从欧洲撤军，还能提升自家装备的数量与质量，一举两得。当然，欧洲也不能从美国进口所有的东西，毕竟限制太大。就当前的国际形势来看，美国与俄罗斯一副破镜重圆的样子，现在都有一些欧洲官员担心，美国在未来某一天停止提供关键软件更新。所以说，双管齐下才是最好的。
短期内依靠美制装备提升军力，长期的话需要欧洲发展本国军工业，一步步削弱美国的影响。总的来说，欧洲之前提出的完全将美国排除在外，的确很有诱惑，但是太激进了。如果现在是2014年，克里米亚危机爆发后，火力军肯定更看好这个选择。只可惜现在是2025年，乌俄战争打了3年多的时间，俄罗斯已经起点输出，并放话征服欧洲，那么这个选择就被排除了。没办法，欧洲想要实现防务自主，会面临很多问题，比如兵源不足、高端武器无法制造等。那么欧洲都面临什么问题？有没有办法解决呢？首先就是上面所说的共识，防务自主的想法已经在欧洲讨论很多年了，但一直没有结果。这点火力军也能理解，身处欧洲大家庭，周边全是好兄弟，又加入北约，有美国这个大哥，安全感直接拉满。结果有人说想出钱发展自己的军工企业，肯定不愿意，于是这事儿就一直耽误了下来。直到乌俄战争爆发，俄罗斯的威胁完全展现了出来，美国又提出从欧洲撤军，在双重压力下，欧洲才勉强同意了重新武装欧洲计划。但这又面临了一个问题，各国的需求都不一样，身处北欧与东欧的国家处在最前线，急需增强战力，南欧与西欧国家则处于大后方，没那么紧迫。需求之间的差距又会导致一个问题，哪个国家出多少钱，怎么出钱等等，这是最根本的问题。欧盟本来是想通过贷款基金的方式来为成员国提供资金，但遭到了法国、意大利、西班牙的反对。我们本来债务就重，现在还要我们贷款，财政压力更大了，所以他们主张用拨款代替贷款，也就是由欧盟举债直接拨款给成员国，但德国、荷兰与北欧国家并不想共同承担债务，这就僵持了下来。现在欧洲的北约国家同意将国防开支提升至 GDP 的 5%， 看起来前景很好，但究竟有几个国家可以做到，也是一个问题。除了 money， 欧洲的兵源与武器也存在一定的问题。欧洲国家的部队特点我们已经聊过很多次了，小而精，也就是规模不大，无法应对大规模的冲突，需要扩军。这点倒是有一定的解决办法，比如恢复义务兵役制，这也是欧洲各国正在做的。根据日本朝日新闻的报道，为应对俄罗斯的威胁以及特朗普的施压，越来越多的欧洲国家开始恢复义务兵役制，以扩充预备役部队。据欧洲议会3月发布的征兵报告，欧盟27个成员国中已经有9个国家实施了义务兵役制。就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欧洲正在从志愿兵役转向强制征兵，最明显的就是东欧与北欧国家。北欧的瑞典、丹麦、芬兰、挪威都是强制服役。比如瑞典2010年废除义务兵役，转向志愿兵，2018年恢复。适龄公民需强制服役，陆军、海军服役 7.5 个月至15个月，空军服役8个月至12个月，退役后还要参加复训。挪威也是全民义务兵役制，18岁至42岁的健康男性需服役。丹麦这边也是如此，义务兵役制，并计划在2026年将服役期从4个月延长至11个月，基础训练与实战部署周期翻倍。顺带一提，以上这3个国家主打一个公平，无论男女，只要年龄到了，都给我强制服兵役，并且训练强度完全平等。根据丹麦国防部测算，女性入伍可使作战单位扩容 40%， 网络战等领域人力激增。在北欧这边也就一个芬兰，没有将女性纳入义务兵的范畴，女性可自愿加入。东欧地区大多是义务兵役制，比如波罗的海3国，立陶宛2008年废除征兵，受克里米亚危机影响，2015年恢复义务兵役制。拉脱维亚2007年废除义务兵役，2023年通过法案恢复，2024年1月1日正式实施。爱沙尼亚与立陶宛一样，没办法，就跟上面说的那样，处于战场最前线，只能是义务兵役制。波兰那边虽然不是义务兵役制，但实际却比义务兵更狠，不分现役后备役，而是全民皆兵。2009年的时候，波兰废除义务兵役制，一直持续到现在，但保留了战时动员机制。波兰的现在的计划则是将现役军人数量翻倍至50万人，训练数百万后备役人员，并且每一位波兰民众都要接受军事训练课程，学习枪支和防毒面具的使用方法，如何用树枝生火等生存技能，以及如何投掷手榴弹，直接一箭当兵。这个计划已经开始实施，但也有变成义务兵役制的趋势，大多还是志愿兵役制，但也有变成义务兵役制的趋势。其中英国、法国、爱尔兰、荷兰、德国都是志愿兵役制，毕竟天高皇帝远，放松一点也无可厚非。不过德法有变成义务兵役制的想法，法国在2001年废除义务兵，无论男女，只要在18至25岁就可以参加为期12个月的志愿兵役，女性担任非战斗职务。
不过在2017年，马克龙作为总统候选人，宣布恢复短期义务兵役的计划，并于2019年正式启动，面向15至17岁的年轻人，但效果不好，后来在2020年取消。德国这边2011年废除义务兵役制，但保留战时征召法律框架，并且已经拟恢复义务兵役。德国国防部长皮斯托留斯明确表示，如果2025年志愿兵数量不足，将重启义务兵役。南欧那边以志愿兵役为主，意大利、西班牙、葡萄牙都是志愿兵役制，没有强制服役要求。斯洛伐克、罗马尼亚也是志愿兵役制，冷战后转向职业化军队，18岁以上公民可自愿签约入伍，未恢复强制征兵。奥地利这边维持了欧洲最持久的男性义务兵役制度，但它是中立国家，不在考虑范围内。就当前的情况来看，因为地域而导致的需求差异，会使得欧洲的兵役制度变成北强制南自愿。义务兵役制度推行之后，用不了多久，欧洲部队缺人的问题就会不复存在。人员的问题解决之后，欧洲还有一个装备问题，在这方面考虑的就多了，这也是欧洲目前最难解决的困境，特别是那些高端武器。有钱了就要开始买装备了，比如德国计划采购1000辆豹2以及2500辆全时犬装甲车，订单总价可能高达250亿欧元，并在未来10年内组建最多7个作战旅。欧洲想要再武装坦克之类的东西的确没什么问题，毕竟有英法德这3个国家撑着。如果再高级一点，那就有些难受了。欧洲缺乏优质的替代品来取代美制武器，洛马的 F-35就是其中之一。在航空领域，欧洲三雄的确很好，台风、阵风、雄狮的性能在世界上都排得上号，但问题在于这些都是4代机，进入5代机时代后，欧洲的选择是跟着美国开展 F-35项目，没有自己研究5代机，这就导致如果放弃美国与俄罗斯空天军作战的时候，就无法在空战中占据绝对的优势。至于正在开展的法德 FCAS 与英日 GCAP 的确是6代机，但能不能成谁也说不准。这不，根据路透社的报道，德国和法国又吵起来了。法国告知德国，希望在 FCAS 项目占到约 80% 的工作份额，推翻了既定的任务分配法案，项目很难在2025年年底前进入下一阶段。原本大家是5-5开，现在法国要当老大，德国不愿意，无法接受使用的资金来资助一个法国主导的项目，表示这将成为压倒合作的最后一根稻草。如果停止，估计 FCAS 项目和 GCAP 项目会进行合并，估计又会出现新的意外。除此之外，反潜机、空中加油机、高空长航时无人机、高空防空系统以及多管火箭炮等领域，欧洲对外依赖程度较高，想要生产这些问题，就需要破解一系列技术难题。新启动相关生产不仅需要调整设计方案，还需要解决新旧技术融合带来的复杂问题。其次就是建造问题，欧洲的工业规模不太够。欧洲2023年的工业产值中，德国为7722亿美元，意大利3198亿美元，英国2793亿美元，法国2697亿美元，而美国2.34万亿美元。德国这边受制于能源价格飙升，正在去工业化。意大利的芬坎蒂尼正在考虑收购蒂森克鲁伯海事。德国的军工企业领军的是莱茵金属，大股东们基本是美国基金，想脱离美国自己玩很难。退一万步来讲，企业也有问题。想要扩大军事规模，欧洲的军工企业就要扩充产能，但他们害怕自己成小丑。如果扩产能之后，欧洲突然又不扩军了，哭都没地方哭。欧洲有很多公司就是被这样玩死的。不过最重要的还是作战体系。现在战场，作战体系优势可以决定胜负。在这方面，欧洲很依赖美国，比如侦察预警能力、远程探测、精准识别、持续跟踪目标，确保目标数据从传感器到武器平台的实时传输等。想要重新武装欧洲，就要构建完全自主的作战体系，特别是本土侦察预警能力。只可惜技术和体制层面都有问题，需要整合多种雷达、光学和声学传感器与卫星、航空器、地面系统的数据。只是现在的欧洲技术协同和标准统一方面有很大的问题。北约虽然推行统一标准，确保武器系统的互操作性，但欧洲成员国生产的武器装备都不一样，实际兼容性较差。想要统一整合，就需要重新选个老大，统一声音，难度很大。总的来说，对于当前的欧洲来说，出于俄罗斯的威胁，需要购买美制武器增强军力，防护自主只能慢慢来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各位觉得欧洲能否实现防务自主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大家一起讨论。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点关注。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